光的河边要来散步，阮乡甲阿飞的双人影，两人的小天边到今日，两人的感情也到今日。阿飞，免哭啦，哭也是无路用。下暗会伫甲你踮在这条怀念的河边散步，会来对你讲着一句句话，看到你一对可爱的目睭，无定是最后的一次啦。一条风光优美的河畔，唔知有多少的青年男女踮在这过着快乐的良宵，也唔知有多少的青年男女来踮这流着悲伤的目屎。现在正是轮到咱两人要来流目屎的时候啦。文雄，请你莫讲这款伤心的话好吗？啊，我想趁在这个时阵，要来问你几句话。文雄，你是要讲什么话咧？听人讲，你要甲本地大富翁陈家的花花公主订婚，这款代志到底有影也无影？文雄，请你莫生气，这我唔敢对你讲无啦。哈？哪能是真的？阿辉，要无你甲我约束的代志，到底要怎样？文雄，这唔是我的本意，这是爸母所逼的。什么？爸母所逼的？咱初恋的时阵，敢毋是踮在这个河边向天立誓？你也来讲起，无论海水会干，石头会烂，你也毋来变心，也毋来叫别人，所以我也来信你的话。但是你现在想要叫陈家的人啊，文雄。怎样你唔等我一两年？大学若毕业了来结婚，你敢是看唔起无钱人？若无是贪恋着有钱人。当初你讲一定要等我大学若毕业才要来结婚，但是现在你想要做千万富翁的太太，将我这个善假学生放散，阿辉，这敢是太无情的啦！文雄，当时我也真该反对，但是我的爸母是一对封建思想的人，袂当了解现代的自由恋爱，所以就甲我做陈家的人啦。哦，照你讲，恁爸母是看到陈家有钱有势，养老10几栋，公司7、8间，而且产房百外家。所以，将你要来嫁予伊，哈有影，我袂当予你富裕的生活，无选择手指通予你挂，无舒适的养老，无自家用的汽车通予你坐来坐去。啊，金钱，金钱，你哪会晓好用呢？你是一支万能的锁匙，你是什么门关会开的锁匙啦？我不是看轻着你的人，为你的学业会早完成，顺从着我爸母的命令，才来着忍耐要嫁别人。阿辉，你的爸母虽然来甲你答应，但是你若无照咱的约束来甲伊反对的啦。山庄树德是东洋的旧礼教，你嘛知，女人在家有妇，出嫁丈夫这句话，当时我也真该反对，但是结果是袂当挽回爸母的性格，我阁生气。又阁生气什么？想起你时常咧讲，真爱去美国留学，现在我若忍耐牺牲我家己，来嫁予陈家。我就有钱通帮助你去留学，达成你的愿望，所以我才流尽我的目屎来甲伊答应啦。你讲什么话？
男子汉，虽然是无钱也有志气，怎样会容易的所爱人？换金子做着伊留学费。我是一个当的男子汉，虽然较无钱，嘛也有志气，也有气魄。我怎会接受着我心所爱的人去做着别人的太太所赔甲走的钱来做学费？我情愿透早去分报纸，卖油食果，透暝去做苦工，甲人洗碗池，也会继续读书，也毋免用着这款不义的钱。文雄，你哪哈尼生气咧？你今日会来受到失恋的痛苦啊！这完全是我的唔对啦，文雄，文雄，请你啊，好啦好啦，免讲啦，我袂听啦。文雄，请你听我讲，世间的女性也毋是只有我一个，比我较水的也真侪，请你唔通自暴自弃，好好来接受着我的帮助。你若成功，我会真欢喜；你若退落，一定会增加我的伤心啦。免讲啦，到这阵要有什么话好讲？你免用着这款美丽的字句来骂我好啦。金钱，金钱上好用，若有金钱，像你这款美丽的小姐，也会伫抢来抢去。啊，金钱，金钱。一年后、5年后、10年后，请你来看天顶的月亮，一定会予伊来答问我，用我的目屎来答复我。阿辉，你甲我记咧，明年的下暗。我会孤单走来这个河边，向着月亮流着目屎。明年的下暗，毋是5年后的下暗，也是10年后的下暗。若是天顶的月亮搭着蒙雾的时，阿辉，迄就是我文雄流的目屎所伫的啦。文雄，文雄。好，我今仔日起要退学，专心来去趁钱。我要来做着一个大富翁，互你看。金钱。金钱，你今仔起是我精神上的灵魂，是我肉体上的活命，是我人生的目标。文雄，请你唔通常常句句都学到金钱好。金钱有时是真有力量，但是唔是万能的。什么？唔是万能？你敢是嫁予金钱去啦？虽然当家用钱来买了我，但是我的灵魂，伊是买袂起的。我的灵魂永远是归在你的。你这个有钱人的太太，请你别来店家卖汤卖米，我是无钱通甲你买。文雄。选少的手指来卖着你，不应该加着的也来加。做人的头一层受情义，贪钱是世间的可怜人。做人的头一层爱守正义，像你这款。受到选少、珠宝的光彩，目睭来欺我的人，你的正义伫倒位？你的心肝，我已经看透透的啦。文雄，我现在真怨叹，我今日有这个勇气，想要来忍耐一切，同时原来无迄个勇气来改反对到底咧。啊，现在你所讲的话，对我是已经听落的啦。去嘛。去享受嘛，像我这款身躯
世上地崩子的人，若要看一出电影，也着想3暝3日的苦学生。你是无必要留恋的啦。你若是嫁互我，也是真拍算。去嘛，去嫁好啦。像你遮水，遮尔有孝，遮尔有女德的女性，你的有钱丈夫一定爱你到要死的。去嘛，去互人甲你笑笑的。母娘，哎呦，母娘！再见，唔通耽误我的时间，我要来去趁钱。母娘，请等来啦，母娘。啊，免叫啦，放手，放手。请等啦，母娘。啊，免过钱。拍碎着青春梦的蚊香，撒开着阿飞要来离开，悲伤的苦珠泪粒粒滴，河边的月儿呀所爱啼。